这鱼说又捞起来了。你盆子拿起来做啥子哦？不是我喊我拿进去装鱼的嘛。哦。耶，哥仔，这摸到不？哎，不好摸得这个样子。哎，你摸到我手了，是哎呦，不好意思。抓到没有？盆盆你拿进来了。哎，你来的正好合适，刚刚捉到条。还不是往你看那个个个有个，快点。你看哪个找你这鱼看？你看，摸到没有？哎，跟他发起都是那面去。抓几个，这是？这面脚面也有个。压面给你看。好鱼了吧？这个是。哎。哎呦！哎，摸到了的。嘿。喂。嗨，唐阿姨。咦。哎，又整哪个？耶，他们够了的。哦哟，够了，弄多2年，老子不得喊你来做喽。看牛儿，要的。1、2，小马有点时间，差不多。哎，你不要喷你！哎呦！哎嘛，你看不起。剩下的是可以交给你了哈。看你那捡好多个烂果。哟，待会我给做到龙多圆悠悠，你看哇，来，咋就？来，这是拿2条哦。大的。这2条大的啊。我想出来放点子。哎呦，哎，有条，快点打着哦。好。要过年哈，在这当当头。举不起来呀。其实没，哎，这个有大。今天嘛，这样安逸。好食。怎么？哎呀，今天我刚来到多吃2个。哎，要卖你看见爆儿喽！那是别人卖，吃就好才才。我猜出来了。看来能不能啊？我还吃过鱼尾板儿。看，这尾鱼后面再蘸。在屋面嘛。没有做入口。你喊了没？喊了一下子。我晓得，喊都不喊来，身上标标的。挑嘴儿追进去吧。喊了。